大家怎麼看待現在的台海防空與反艦？是否還覺得台灣只有陸基和海基那些傳統的防禦手段？如果你還抱着這種陳舊的想法，那就真的太小瞧中科院那幫技術瘋子了。就在不久前，西太平洋上空傳來了一聲尖銳的轟鳴，一架編號1490的單座型經国號 IDF 測試機裹檄音爆拔地而起，緊隨其後的是一架編號1605的雙座型戰機，伴隨觀察機如影隨形，在1490號戰機右翼下方掛載了一枚銀灰色飛彈。這可不是普通的空對空飛彈，也不是美制的魚叉飛彈，而是經過深度魔改的空射型雄風3型超音速反艦飛彈。如果你经常關注台海戰局，就一定知道雄風3型這個名字在海戰領域意味着什麼。它標誌性的超音速冲压發動機曾在無數次演習中被媒體冠為航母殺手，但在以往的畫面，雄3都是部署在海軍核心主力艦艇的发射架上，或者隱藏在海鋒大隊深山坑道裡的陸基機動發射車內。它那超過1噸半的龐大身軀，對於輕型戰鬥機來說，就像一座無法逾越的大山。可這次怎麼跑戰機上了？別急，這就是咱們接下來要聊的那個中科院內部秘密到極點的雄智專案終極魔改計劃。今天我就帶大家看一看，中科院到底對雄風下了哪些毒手，為何會讓這頭空中怪獸如此聽從經國號的指揮？魔改微調後的雄風3又到底強在了哪裡？很多不了解航空工程的朋友可能會說，把飛彈掛載在飛機上有什麼難的？大象放冰箱都只要3步呢。兄弟，如果你把這件事想得這麼簡單，那說明你對超音速反艦飛彈的質量完全沒有概念。要知道，現役的艦射型和陸射型雄風3型飛彈，其整體長度達到了驚人的 6.1 米，彈體直徑寬度 0.46 米，整枚飛彈的總重量更是高達1500公斤。這樣一尊龐然大物，如果直接掛在輕型 IDF 戰機的機翼底下，不僅會在起飛時直接讓戰機的翼梁發生永久性的金屬疲勞彎曲，更會在空中產生猶如拖着降落傘飛行的巨大空氣阻力。最後的結果一定是戰機和飛彈在空中一起實現自由落地。該如何保證飛彈威力不減的前提下縮小雄風3的體積，成了中科院那群科研天才眼前的大難題。雄智專案因此誕生。何為雄智？一只凶猛的禽鳥。現在的雄風最多是一只肥胖的禽鳥。為了讓肥鳥變猛鳥，中科院徹底卸掉了原版雄3身上最笨重、最累赘的外部固体火箭助推器。大家在看建設型雄3發射的視頻時，肯定都會注意到，飛彈剛離開發射箱時，彈體兩側那2根瘋狂噴火的黑色管子。因為衝壓發動機本身是沒有旋轉葉片的，在靜止狀態下，它根本無法吸入空氣，必須依靠火箭助推器將飛彈加速到2馬赫以上，冲壓發動機才能真正啟動。而這2具龐大的固體助推器，連同它們體內的固體火藥，就佔據了原版飛彈近1/3的重量。雄智專案的科研人員的天才之處，就在於他們巧妙地將 IDF 戰機本身變成了飛彈的第1級助推器。當 IDF 戰機掛載着空射雄3攀升到2萬英尺的高空，並以 0.8 馬赫甚至超音速巡航時，飛彈在脫離掛架的那一瞬間，就已經擁有了極高的初始速度和恐怖的迎面空气动壓。此时，飛彈根本不再需要那2具笨重的外部助推器，它只需要進行極其短暫的點火，就能在万分之幾秒內將彈體推进到冲压發動機所需的自持工作速度。這就好比你不再需要給一台掛在戰機下面的跑車額外加裝起步推車，因為戰機已經在高空中為它提供了一個時速接近1000公里的超高起跑線。光是這一項動力架構的顛覆性改變，就直接幫飛彈卸下了數百公斤的死重，從而讓原本只能由萬噸巨艦扛着的鋼鐵巨獸蛻變成了能在自由翱翔的緊致利刃。根據最新技術資料顯示，經過数度秘密迭代後的空射型雄3飛彈，彈體長度已經從 6.1 米硬生生縮短到了大約 5.5 米，而決定飞彈空气阻力的關鍵指標彈體直徑，更是從 0.46 米極限壓縮到了驚人的 0.36 米。最讓人感到不可思議的是它的重量指標，這枚原本重達 1.5 噸的巨型飛彈，在經過整體架構的重新洗牌後，總重量暴跌到了只剩900公斤，整整減重了600公斤，重量跌幅高達驚人的 40%， 這是瘦的連親媽都不認識了。我們可以來算一筆賬，普通型雄3速度已經達到2馬赫以上，魔改後的空射型則高達 3.5 馬赫，約為4287公里每小時。按照其最遠打擊範圍400公里算，也就是說，在射程範圍內，雄風擊中目標的時間僅需4到5分鐘。這個速度已經將子彈遠遠甩在了身後。不少人看這個時間或許覺得太長，
殊不知，按照一般雷達發現、響應再回防的流程，短短幾分鐘根本來不及防守。如果 IDF 戰機再靠近一點發射，那麼敵人基本只剩下等待陣地爆炸的時間。而且別忘了，雄3身上還有一台讓無數對手絕望的超音速衝壓發動機。接着往下看，你就知道雄3為何無法被防住。大家都知道雄3厲害，但可能很少有人知道，咱們台灣科研人員在冲壓發動機這條充滿技術荊棘的道路上，究竟付出了怎樣慘烈的代價？把時間的指針回撥到上世紀70年代末，那個時候的台灣防務正面臨着極其嚴峻的空防壓力。原本服役的勝利女神防空飛彈日漸老化，而外部環境錯綜複雜，先進防禦系統的引進渠道面臨重重封鎖。在那種四面楚歌的絕望境地裡，科研團队做出了一個決定未來幾十年研發命運的抉擇：自己造。1981年2月，新一代防空飞彈系統的研發計劃正式上馬。當時的專家們規劃了2套並行的開發方案，分別是以固體火箭發動機為動力的天弓1型，以及採用革命性冲压發動機動力的天弓2型。為了能夠啃下衝壓發動機這塊硬骨頭，團隊在1984年通過特定渠道獲得技術協助，耗費巨資建造了一座罕見的高商高超音速風洞，同時還引進了空射冲壓發動機以及超音速戰術飛彈的相關基礎啟動技術。然而，理論很美妙，現實很殘酷。衝壓發動機由於內部沒有任何機械壓縮部件，它完全依賴飛彈高速飛行時將迎面灌入的超音速氣流在机械道內進行急速衰減，從而把氣流的动能轉換為極高的高壓狀態，再送入燃燒室與煤油混合爆炸。這就會帶來一個在流體力學上近乎無解的難題：燃燒室內部的氣流速度高達每秒數百米，要在如此狂暴的氣流中穩定地點燃高能航空燃油，無異於在12級台風中去點燃一根細小的火柴。在長達數年的時間裡，測試車間裡充斥着發動機劇烈喘震爆炸的巨響。直到1990年，眼看着研發預算像流水一樣花光，團队不得不痛苦地宣布終止冲压式防空飛彈案，而防空飛彈也最終被迫改回了傳統的固體火箭發動機。那一年的研究所裡，無數滿頭白髮的專家看着停運的風洞，流下了不甘的淚水。但是咱們的科研人員骨子裡始終有一股絕不服輸的倔強。冲压防空飛彈案雖然夭折了，但為了不讓過去10年的技術積累和昂貴的風洞設備淪為廢鐵，團隊在同年悄悄成立了一個極為低調的編制——擎天計劃室。他們的目的只有一個，那就是把這顆未能飛向高空攔截敵機的衝壓心臟移植到用於海面掠海打擊的反艦載具上。在接下來的幾年裡，擎天載具在九鵬基地完成了多次機心動魄的試射，成功驗證了高空超音速巡航、低空超音速掠海飛行以及在極高速度下的水平轉彎控制能力。為了克服 Mk1 尾部掛載助推器過長的缺陷，團隊又馬不停蹄地開發出了採用側掛式助推器的擎天 Mk2 載具。終於90年代中後期，在最終階段的改良型試射中，技術驗證載具在海面上狂飆出超過 2.5 馬赫的極速，並在終端大島中以距離海面近數米的驚人高度，精準地一頭扎進了遠方的靶標中心。這也宣告着台灣已徹底征服了超音速衝壓發動機技術。擁有了如此傳奇的動力內核，那麼在實戰當中，雄3究竟能爆發出來怎樣的恐怖殺傷力？普通的亞音速飛彈由於飛行速度慢，它在撞擊軍艦時幾乎無法產生太大的物理穿透力，完全依賴彈頭的震波和金屬破片來破壞軍艦的外殼。前面我們已经提到，而空射雄3是一頭在終端衝刺階段能夠狂飆到 3.0 馬赫甚至 3.5 馬赫的极速怪物。根據那個經典的动能公式，飞彈对目標產生的物理撞擊動能不是隨着速度线性增長的，而是隨着速度的平方呈爆炸式的指數級激增。一具總重量高達900公斤的鋼鐵巨艦以每秒1100米的極速迎頭撞上一艘戰艦，其自身在相撞的那萬分之一秒內釋放出的純物理動能就已經相當於數噸烈性 TNT 炸藥同時殉爆。什麼高強度船用合金鋼板，什麼特种复合防彈裝甲，在 3.5 馬赫的絕對速度撞擊面前都脆弱的像是一張紙。這還沒完，為了能夠完美承受住這種超高速撞擊時的巨大反作用力，中科院的瘋子們給空射雄3配備了一枚工藝奢華的高爆半穿甲彈頭，其奢侈的採用了只有在頂級穿甲彈上才能見到的高密度高硬度鎢合金，在万分之一秒內就能將軍艦的內臟炸上天。我知道這時候肯定又有人會跳出來說，光有拳頭和速度，如果打不中目標，
那也只不過是昂貴的煙花而已。我只能說，你还是太小瞧中科院的操作了。为了能讓空射雄3在强電磁干擾的戰局中生還，團隊直接給他塞進了一顆集合了3種不同偵測維度的超級大腦。超級大腦有多強？當飛彈剛從 IDF 戰機上發射，處於中前期的高空巡航階段時，它也只是依賴彈體內部集成的主動雷達導引頭，配合慣性導航和衛星定位，在數百公里的海面上進行大範圍的目標搜索與定位。可一旦飛彈衝過地平線，進入到距離地方邊隊幾十公里的最後突防階段時，這頭大雄3就要開始展示它的大智慧了。當對方為了保命，全功率開啟了身上那些高達數千瓦的寬帶主動電子干擾機，試圖用漫天的電磁雜波把雄3的微波雷達晃瞎，空射雄3體內的電子支援措施傳感器就會在1/1000秒內捕捉到這個異常強大的輻射源。飛彈的中央處理器自動切入到被動反輻射模式，它會直接關閉自己發射電磁波的主動雷達，化身為一個偷聽者，死死咬住敵艦電子干擾機發射出來的電磁信號源，然後逆向追蹤。敵艦開的電子干擾功率越大，信號越強，在雄3的眼裡就越像是一個在黑夜裡揮舞着探照燈的火把子，會指引着飛彈以更快的速度、更精準的角度迎頭撞上去。如果敵方指揮官大大的狡猾，看到飛彈來襲，立刻下令關閉所有的雷達和電子干擾機，同時向天空中瘋狂發射雷達反射誘餌。這時候，空射雄3會立刻睜開他的第二隻眼睛，高分辨率紅外線成像導引頭。在紅外線視覺的數字化視野裡，雷達反射誘餌只不過是一堆冰冷鋁箔，而充气誘餌也只一具空有外殼的塑料氣囊，根本無法欺騙他的視線。更絕的是，微電子專家還在飛彈的末端控制軟件裡嵌入了基於神經網絡的 AI 目標形態辨識算法。飛彈在最後幾公里的衝刺過程中， AI 將自動將紅外導引頭拍到的圖像在一瞬間認出哪一艘是防護嚴密的驅逐艦，哪一艘是毫無防備的補給艦，哪一艘又是核心的航空母艦。在確定了核心目標後， AI 還會進一步對船體進行尾部掃描，然後操縱飛彈調整尾翼，朝船體最脆弱的部位一頭扎下去。管你是055飛彈驅逐艦還是電磁干擾船，下場都只有一種可能：覆滅。總的來說，空射雄3不僅是一枚威力巨大、速度極快的飛彈，更是一顆集合無數高精尖科技的大殺器。那麼，如果把它放到整個世界的軍事版圖上，與大名鼎鼎的超音速反艦飛彈橫向對比，它能站在什麼位置？既然是對比，最好的參考對象自然是印度和俄羅斯聯合研制的布拉莫斯 A 超音速反艦飛彈。不可否認，紙面數據上，布拉莫斯是一款很具毀滅性的飛彈，它擁有接近3噸的發射重量，能夠在空中爆發出 2.8 馬赫的高速，增程版本的射程更是達到了400公里以上。但是布拉莫斯也犯了俄式武器一贯的老毛病，不要命一樣追求大體量、大威力，這就給他帶來了一個致命的短板，他對發射平台的挑剔程度已經高到了離譜的地步。由於彈體太重、體積太大，重型戰鬥機在執行反艦任務時，必須拆掉機翼下所有的重型掛架，僅在機腹中軸線的黃金掛點上勉強塞下一枚布拉莫斯飛彈，這就尷尬了。一個由4架重型戰機組成的空中編隊，歷經千辛萬苦飛到遠海，一次最多卻只能發射4枚飛彈，還不夠對手塞牙縫。而且無論是大型轟炸機還是重型戰鬥機，它們的體型都過於龐大，在雷達屏幕上的反射面積就像是一座移動的空中大樓，很難在狹窄的海峽環境中進行隱蔽的機動與突防。而咱們的空射雄3早在研制時，技術團隊就對其技術路線進行了設定，絕不盲目追求單發飛彈的大而全。這一點倒與日本30重工研制的 ESM-3 反艦飛彈有某種共識。空射雄3瘦身後的300到400公里射程，剛好在幾何空間上完美的完成了对整個海峽全界面的無死角火力覆蓋，契合了在最短的時間內、最狹窄的空間裡砸向對手的實用主義海戰哲學。在我看來，如果只論威力與衝擊力，空射雄3絕對不如布拉莫斯，但飛彈打擊不是莽夫式的互毆，而是空間、時間以及技術的3重绞殺。我相信面對布拉莫斯，搭載空射雄3的 IDF 測試機絕對能笑到最後。各位怎麼認為呢？不選最貴的，不選最大的，只選最合適的，這就是台灣防務永遠讓人安心的地方。好了，視頻到這裡就結束了。大家是否對瘦身後的雄3感到滿意？如果你也為咱們台灣的雄3感到驕傲，敬請在評論區留言討論。我們下期再見。